线，忘记我身份了，都忘记了。小哥，小哥，阿霞被警察抓了，可不可以来保我？男子浑身酒气，一问三不知。警方到场，他打电话求助亲友，越讲越失控。那你身上有没有带健保卡或身份证？小哥，我爱你。不停鬼打墙，下秒情绪失控暴走。发生什么事？没有，压力太大了。我想抽香烟。深呼吸，深呼吸，深呼吸。警方只能不停安抚这名男子。日前喝得醉茫茫，跑到台北中正区广州街上，完全不管车子来来往往，在大马路上悠哉散步。不少车辆惊险闪避，险象环生。更离谱的是，男子见到学生或是路人，借着酒疯就上前滋扰，惊动民众报警处理。警力抵达后，于20分钟内立即追查到肇事男子，并将其强制送医，防止滋扰扩大。酒醉失控闹大街，好在没有出现什么意外，不过脱序举动还是让附近居民已经饱受不小惊吓。记者黄明君、分享桥台北报道。